轰天烈，范冰冰，战火燃烧出傲骨本我。轰天烈，范冰冰，战火燃烧出傲骨本我。九月底，由中国人民解放军空政电视艺术中心春秋时代影业出品，李晨、范冰冰、王千源、李佳航等主演，吴秀波、王学其客串出演的中国首部空战题材院线电影《轰天烈》与歼二十同步亮相。影片《轰天烈》作为一部现实主义军事大片推出之后，在观众群体中迎来了广泛热议，题材新颖，内容独特，物理特效振奋人心，成为该片在国庆档中厮杀的制胜法宝。而范冰冰在影片中饰演的女兵赵亚丽，完全突破了范冰冰在以往作品中范爷的人设架构，无论从形象气质还是内心情感，都让观众感受到了一个充满人间烟火却又气质超凡的不一样的军娘，给观众留下了深刻的印象。轰天烈主要讲述了一个中国空军境外反恐的故事。吴迪，李晨，是中国空军的一个王牌飞行员，一直对同级好友赵亚丽、范冰冰是有好感，但两人之间却一直存在误会。毕业后，二人双双通过重重考核，加入了中国最强大、最神秘的空军作战部队霸天狼，并在队长林伟峰、王千源是的指导下进行魔鬼特训。而此时远在海外的好友刘浩辰、李佳航是正卷入恐怖主义挟持的危机。人质、导弹、全亚洲的安稳面临威胁，中国空军紧急出动，万狂澜于既倒。吴迪和赵亚丽两人的情感也在战机的轰鸣声中不断升温，炮火连天，英雄儿女演绎出了一出当代空军的蓝色恋歌。区别于范冰冰在以往作品中给观众留下的固有的霸气印象，轰天烈中的女兵赵亚丽更像是一个有着傲骨和傲气的邻家女孩，也就是 China Girl。 她坚毅果敢，面对困难永不退缩，不意出场就在一个环境恶劣的山区，在紧急关头分析形势，做出决断，如天降神兵一般救出被困群众，一种中国军人的使命感油然而生。唱歌好听，成绩优异，又具有一种现役军人特有的执拗劲，搭配上帅气干练的空军制服，堪称大众眼中的完美女神，无论对男性观众还是女性观众来说，都可谓是杀伤力 MAX。 一个演员一生会经历多重角色，而每一个角色都会让他体会到不同的人生。范冰冰一路走来，丫鬟、小三、皇后、民女，厄运苦难者有之，祸国殃民者有之，虽然都诠释得十分完美，但总感觉和范冰冰之间有一层隔膜，而只有赵亚丽这个角色才让观众感受到一种不一样独特气质，这种气质属于范冰冰本身，也只有在李晨的作品中我们才能看到独属于范爷的潇洒与从容。轰天烈是一部优秀的空战题材影片，虽然有着浓浓的狗粮味，但其中隐含的家国情怀、民族意识都是这个时代的观众所喜闻乐见的东西，
而赵亚丽的成长与蜕变，也让我们看到了范冰冰在演艺道路上继续成长的毅力与决心。相信在接下来的时间内，我们可以看到范爷在演艺道路上走出自己的一番新天地。